腊月的寒风刮在脸上跟刀子似的。对于在这座大城市里奔波的无数人来说，这一年到头的辛苦，所有的盼头，似乎都凝结在了那个叫做年终奖的红信封里。它不光是一沓票子，更是对一个人一年付出的肯定，是回老家过年时能在亲戚面前挺直腰杆的底气。可有时候，这层薄薄的纸包裹的却不一定是惊喜，也可能是一场足以改变一个人后半生光景的风暴。大家好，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年关将至，泰华科技公司里头的空气既有项目收尾的紧张，也弥漫着一丝期待的骚动。对项目一部的技术总监林峰来说，今年算得上是丰收的一年。他带着手底下那帮兄弟熬了数不清的通宵，总算是把公司成立以来最大的一单生意星辰计划给啃了下来。5000万的合同额让泰华科技在行业里狠狠地露了一回脸，也让老板陈泰的腰包鼓了不少。林峰是个实在人，一门心思扑在技术上，对办公室里那些弯弯绕绕的事情，他既看不上，也懒得去学。他总觉得，在一家靠技术吃饭的公司里，把活干漂亮了，比啥都强。所以，当项目2部的总监马伟在周会上明里暗里的把星辰计划的功劳往老板陈泰身上引，说什么全靠陈总高瞻远瞩的战略布局和强大的资源整合能力时，林峰只是在心里头冷笑了一声，连眼皮都懒得抬。在他看来，自己的价值，陈泰心里头有数，年底的奖金自然也不会亏待了他和他的团队。这天下午，他手下最得力的技术骨干苏晴端着杯水悄悄凑到他工位旁，压低了声音说：林总监，我感觉陈总最近看你的眼神有点怪怪的，你还是留个心眼吧。林峰正埋头检查着最后一段代码，闻言只是笑了笑，伸手拍了拍显示器，屏幕上一行行整齐的代码像列队的士兵。放心吧，苏晴。他转过头，眼神里是技术人员特有的自信。星辰计划的核心代码都在这儿，离了咱们，这摊子事谁也接不了。陈总是个生意人，不会自断臂膀的。苏晴看着林峰笃定的样子，张了张嘴，最终还是把到了嘴边的话又咽了回去。他总觉得事情没那么简单。陈泰那种人，心思深沉的像口古井，谁也摸不透他到底在想些什么。几天后，公司的年终总结大会在酒店的多功能厅里召开了。刺眼的射灯，廉价的香槟塔，还有挂在墙上那幅继往开来再创辉煌的红色横幅，一切都显得那么热闹，又那么不真实。陈泰挺着他那标志性的啤酒肚，站在铺着红绒布的讲台上，唾沫横飞地讲了1个多钟头。他把自己塑造成了一个力挽狂澜的英雄，把公司的每一点成绩都归功于自己的英明领导。林峰坐在台下，面无表情地看着，心里头只觉得一阵阵的烦躁。终于到了最激动人心的发奖金环节，陈泰清了清嗓子，脸上堆起了虚伪的笑容。他先是点名表扬了马伟，说他懂得顾全大局，善于领会公司战略意图，然后亲手递过去一个厚实的红包。马伟点头哈腰地接过来，那副谄媚的嘴脸让林峰胃里一阵翻江倒海。接下来，一个个听话的员工被叫上台，领走了属于他们的那份奖励。会场里的气氛越来越热烈，掌声一阵接着一阵。最后，陈泰的目光落在了林峰身上，整个会场瞬间安静了下来。
所有人的视线都聚焦到了林峰这里。谁都知道，论功劳，今年没人能比得过他。大家都在猜陈泰会给他一个多大的红包。陈泰从桌上拿起最后一个信封，那信封肉眼可见的比之前所有人的都薄。他脸上带着一种说不清是嘲讽还是轻蔑的笑容，对着话筒慢悠悠地开了口：林峰，今年辛苦了，星辰计划这个项目能做成，你呢也算有点功劳。他故意拖长了音调，话锋一转，但你也要记住，年轻人不要太骄傲，能有今天，主要还是公司给了你平台，是我给了你机会。林峰站起身，默不作声地朝讲台走去。他心里已经有了一丝不祥的预感。他走到台前，伸出手，准备去接那个信封。陈泰却手腕一翻，没有把信封递给他。他像是掂量一件没有分量的东西一样，把那个薄薄的信封轻飘飘地扔在了林峰脚下的地毯上。你的奖金5万块，不少了。陈泰的声音通过麦克风传遍了整个大厅，带着一种居高临下的施舍意味。捡起来吧，也算是公司对你今年表现的一个激励。时间仿佛在这一刻凝固了，全场哗然，所有人都被这突如其来的一幕惊得目瞪口呆。马伟的脸上毫不掩饰地露出了幸灾乐祸的笑容。苏晴坐在人群中，震惊地用手捂住了嘴，眼眶瞬间就红了。林峰的脸先是疼的一下涨得通红，血液直冲脑门，紧接着那股灼热的血气又迅速退去，只剩下一片冰冷的惨白。他低头看着静静躺在地上的那个信封，那鲜红的颜色此刻在他眼里比什么都刺眼，像一滩肮脏的血。他缓缓抬起头，迎上了陈泰那充满挑衅和控制欲的目光。两个人对视了足足3秒，林峰的眼神里没有滔天的愤怒，没有委屈的申辩，只有一种深入骨髓的寒冷和不带一丝温度的决绝。他什么话也没说，他没有弯腰，他甚至没有再多看地上的那个信封一眼。他转过身，在几百双混杂着同情、惊讶、幸灾乐祸的目光注视下，迈开步子，一步一步沉稳地走出了会议室的大门。他的背影挺得笔直，像一杆拧折不弯的标枪。当他推开那扇沉重的玻璃门，外面的冷风灌进来的那一刻，他心里只有一个念头：这里他再也不会回来了。那被扔在地上的不是区区5万块钱，而是他作为一个技术人员，作为一个男人最根本的尊严。在陈泰眼里，他林峰不过是一个随时可以敲打、可以羞辱、可以随意揉捏的工具，功劳再大也换不来一丝一毫的尊重。林峰头也不回地离开了那家他奋斗了5年的公司。他没有回办公室收拾东西，那些个人物品连同他曾经的理想和热血都一并被他抛在了身后。他沿着冰冷的街道漫无目的地走着，城市的霓虹灯在他眼中模糊成了一片片斑驳的光影。直到口袋里的手机震动起来，他才回过神，掏出来一看，是银行发来的房贷催款短信。第二天，泰华科技内部的公告就下来了。公告上白纸黑字地写着：项目一部总监林峰因无视公司纪律，顶撞上司，造成恶劣影响，予以开除处理，并扣发本年度所有奖金及绩效。陈泰的动作很快，也很绝，他立刻提拔了马伟，让他全面接管星辰计划的后续维护和2期开发工作。在陈泰看来，林峰不过是个技术好点的螺丝钉，地球离了谁都照样转。他泰华科技离了一个林峰，难道还能倒闭不成？
他甚至在一次和朋友的饭局上，把羞辱林峰的事情当成一个笑话讲出来，绘声绘色地描述着林峰当时那副敢怒不敢言的样子，以此来彰显自己驾驭下属的铁腕手段。现实的压力像潮水一样向林峰涌来，每个月1万多的房贷和3000多的车贷，像2座大山压得他喘不过气。他开始投简历，可结果却让他心头发凉。他投出去的几十份简历，要么石沉大海，要么在第1轮面试后就没了下文。后来他才通过一个还算有点交情的人力资源经理那里得知，他跟泰华科技签的劳动合同里有一条非常苛刻的竞业协议，限制他在离职后2年内进入同类型的软件公司。更要命的是，陈泰在圈子里放了话，说林峰这个人能力是有，但是性格桀骜，不懂感恩，是个白眼狼。这几句话几乎堵死了林峰所有的路，日子一天比一天艰难。为了省钱，他从1天3顿饭减到2顿，晚饭常常就是1包泡面加根火腿肠。他坐在那套他用尽积蓄付了首付的房子里，看着窗外万家灯火，心里头第一次生出了一股无力感。他开始怀疑自己那天在年会上是不是真的太冲动了。如果当时他弯下腰把那个信封捡起来，忍下那口恶气，现在至少还能拿到一笔可观的年终奖，不至于落到这步田地。这个念头像毒蛇一样，时不时的就钻出来，啃噬着他的意志。他后悔了吗？当他看着银行卡里不断减少的余额，当他接到父母打来电话问他工作顺不顺利时，他确实有一瞬间的动摇。那种被现实扼住喉咙的窒息感，让他几乎就要否定自己当初的选择。就在他快要撑不下去的时候，一个陌生的号码给他发来了一条短信，短信上只有一句话：方便的时候用一个安全的号码回电。林峰心里一动，他认出了这个号码的归属地是苏晴的老家。他立刻下楼，在街角的小卖部买了一张新的电话卡换上，然后拨通了那个号码。电话那头传来了苏晴焦急又压抑的声音：林总监，你还好吗？我还死不了。林峰苦笑了一下：你找我，是不是公司出什么事了？出大事了。苏晴的声音里带着一丝快意。马尾那个草包，他根本玩不转星形计划。他接手这1个多月，系统后台已经出了7、8次重大故障了，好几次都是在半夜，搞得客户那边鸡飞狗跳。听说甲方的顾总已经发了好几次火，说再这样下去就要追究我们的违约责任了。林峰的心猛地跳了一下。苏晴顿了顿，接着抛出了一个更重磅的消息：林总监，你还记不记得当初为了赶项目进度，你在星辰计划的底层架构里用了一个你自己写的动态调度框架？那个框架的代码风格和逻辑跟咱们公司的通用库完全不一样，当初只有我们几个核心成员知道。我敢肯定，陈泰和马伟他们根本就不知道这个框架的存在，更不知道它的重要性。挂了电话，林峰在寒风里站了很久。苏晴的话像一道闪电，劈开了他心中所有的迷雾和颓唐。他紧紧攥住了拳头，指甲深深地陷进了掌心。他意识到自己复仇的机会来了。这个机会不在于找到一份新工作，而在于星辰计划本身，在于那个被陈泰和马伟视而不见的核心架构。他不再犹豫。回到家后，他翻出了启航集团那位项目负责人顾元周的名片。电话接通的时候，林峰的心跳得厉害。他强迫自己冷静下来，用最平稳的语气做了自我介绍。电话那头的顾元周
顾总。显然还记得他。顾总的声音听起来有些疲惫，但还算客气。林峰没有说一句关于陈泰和泰华科技的坏话，更没有提自己被羞辱的事情。他开门见山，直接从技术的角度，冷静又精准地分析了星型计划目前频繁出现故障的根本原因，指出了系统底层架构存在的几个致命隐患，并且条理清晰地提出了一个完整的优化方案。顾总在电话那头沉默了很久，他本来就对陈泰那种商场老油条的傲慢和马尾的无能感到非常恼火，现在听到林峰这番专业到无可挑剔的分析，他立刻意识到自己之前可能看走眼了。这个被泰华科技开掉的年轻人才是星型计划真正的灵魂人物。有点意思。顾总终于开口了，语气里带着一丝欣赏。林峰是吧？我们见一面，你带上你的详细方案，我们当面聊。这次会面是林峰的命运转折点。在一家安静的茶馆里，林峰见到了顾元周。他没有穿西装，只是一身干净利落的休闲装，显得精神又沉稳。他将自己通宵整理出来的厚达几十页的技术优化方案放到了顾总面前。在接下来的2个小时里，林峰详细阐述了自己的方案，从系统架构的风险点到代码层面的优化建议，再到未来2期开发的扩展性规划。他说的深入浅出，自信从容。顾总一边听一边不停地点头。他是个精明的商人，更是一个懂行的客户。他很清楚林峰说的每一个字都切中了目前项目的要害。谈话的最后，林峰状似无意地提了一句：顾总，其实这个项目的核心底层，那个动态调度框架，是我个人在业余时间独立开发的，相关的知识产权还在我自己手里。这句话像一颗投入平静湖面的石子，瞬间在顾总心里激起了千层浪。他抬起头，锐利的目光在林死死地盯着那份专利证书和他自己当初为了省钱而跳过的技术资产尽职调查说明。他震惊了，他终于明白，自己亲手扔掉的不是一个员工的奖金，而是埋在自己公司心脏里的一颗定时炸弹的遥控器。顾元周的动作比陈泰想象的还要快，仅仅2天后，泰华科技就收到了启航集团法务部发来的正式函件。函件措辞严厉，以项目存在重大技术缺陷和潜在的知识产权风险为由，宣布暂停支付星辰计划高达3000万的2期款项，并要求泰华科技在1个月内给出解决方案，否则将启动违约索赔程序。这封函件像一颗炸雷，在泰华科技内部炸开了锅。3000万的款项是公司下一年运营的生命线，一旦断了，整个公司的资金链都会崩盘。陈泰彻底慌了神，他把马尾叫到办公室，指着他的鼻子破口大骂，骂他无能，骂他废物。马尾吓得脸色惨白，带着技术部的人没日没夜的加班，想找出所谓的技术缺陷，可他们就像一群无头苍蝇，对着林峰留下的那套复杂架构根本无从下手。他们越是修改，系统出的问题就越多，公司里人心惶惶，一股绝望的气氛开始蔓延。就在陈泰焦头烂额的时候，林峰正在城市的另一端，悄无声息地布下他的天罗地网。在顾元周的秘密资金支持下，林峰用最快的速度注册了一家新的科技公司，名字就叫启航智能。这个名字巧妙地向外界暗示了他与启航集团的深度绑定关系。公司注册下来的第一件事，就是将他手中那个核心动态调度框架
正式申请了软件著作权和技术专利。紧接着，他开始联系当初跟随自己的那几个核心技术人员。这些人本就对陈泰羞辱凌峰的做法心寒至极，又对马伟的外行领导忍无可忍。当凌峰向他们描绘了新公司的蓝图，并且拿出了远比泰华科技优厚的期权激励方案时，他们几乎没有犹豫。在接下来的1周里，苏晴、老张、小李这些曾经项目一部的骨干，陆续以个人原因为由，向泰华科技递交了辞职信，然后悄无声息地加入了启航智能。陈泰在内外交困之下，终于意识到这一切的背后都有一只看不见的手在操纵。他立刻就想到了凌峰，他认定是凌峰在背后捣鬼。这个他曾经像踩死一只蚂蚁一样不屑一顾的年轻人，现在居然敢反咬他一口。一股混杂着愤怒和恐惧的情绪攫住了他，他动用了自己所有的人脉关系，甚至花大价钱雇佣了一家专业的商业调查公司。他要找到凌峰的黑料，找到他新公司违法经营的证据，他要一举将凌峰彻底击垮，让他永世不得翻身。1周后，调查员将一份厚厚的报告放在了陈泰那张宽大的红木办公桌上。陈泰迫不及待地翻开了报告，他贪婪地在纸页间寻找着，期待看到凌峰非法窃取泰华商业机密，或是新公司财务造假的铁证。他的手指飞快地翻动着，脸上的表情从期待慢慢变成了困惑，最后凝固成了彻骨的惊骇。当他翻到报告的核心部分时，他的瞳孔猛地一缩，连呼吸都停滞了。报告里没有他想要的任何黑料，相反，清晰地陈列着几份让他遍体生寒的法律文件。第一份是星辰计划核心动态调度框架 V10 的软件专利证书，持有人是凌峰个人，专利的申请日期恰好是他离开泰华科技后的第3天。第二份是启航集团法务部已经拟定好的律师函草稿，草稿的内容是指控泰华科技在星辰计划项目中涉嫌严重专利侵权，预计索赔金额高达8000万元。最后是一份名单，名单上是他最信任的几个核心技术人员与启航智能签署的入职协议和期权授予书的复印件。陈泰死死地盯着那份刺眼的专利证书，和他自己当初为了节省成本而主动跳过的关于项目核心技术资产的尽职调查说明。他震惊了，冷汗瞬间浸透了他的衬衫。他终于明白了，在1个月前那个年会上，他亲手扔在地上的根本不是一个普通员工的5万块奖金，他扔掉的是埋在自己公司心脏里的一颗定时炸弹的遥控器。而现在，那个被他亲手推开的年轻人按下了引爆的按钮。凌峰主动约见了陈泰，地点就在当初顾元舟约见他的那家茶馆，同一个包间。时隔数月，物是人非，凌峰穿着一身剪裁得体的深色西装，气定神闲地坐在那里，慢条斯理地用开水冲洗着茶具。他和几个月前那个穿着格子衫、满脸写着疲惫和落魄的技术总监判若两人，而他对面的陈泰则像是瞬间苍老了10岁。他双眼布满血丝，头发凌乱，曾经不可一世的气焰此刻荡然无存，只剩下掩饰不住的憔悴和恐慌。凌峰没有说任何多余的废话，他将一份拟好的文件轻轻推到了陈泰面前。收购意向书。凌峰的声音很平静，听不出任何情绪。我出这个价，收购泰华科技的全部资产，这个价格
刚好够你清偿公司的所有债务和员工的遣散费。陈泰拿起那份文件，看到上面的报价数字时，他的手剧烈地颤抖起来。那个数字低得近乎是一种侮辱，那意味着他这10几年打拼下来的家业将在一夜之间化为乌有。林峰，你这是要逼死我！陈泰的声音嘶哑得像破旧的风箱。陈总，你搞错了，我不是在逼你，我是在给你选择。林峰抬起眼，目光平静地看着他。你有2个选择：一，接受我的收购，你还能保住名声，体面离场，不用背上任何债务；二，你可以不接受，那么3天后，启航集团的侵权诉讼和违约索赔就会同时启动，到时候泰华科技只会破产清算，而你个人也将因为法人责任背上几千万的巨额债务，这辈子都翻不了身。陈泰彻底崩溃了，他再也维持不住那可怜的自尊，他第一次放下了那高高在上的姿态，身体前倾，几乎是哀求地看着林峰。林峰，阿峰，我们再谈谈好不好？他急切地说道。是我错了，是我那天不对，我不该那样对你，是我有眼不识泰山。你回来好不好？泰华科技的首席执行官，你来做，我给你股份，我给你30%，不，50%，我们一起把公司做大做强。林峰静静地听他说完，没有打断他。等陈泰说完，林峰才端起面前那杯刚刚泡好的铁观音，轻轻吹了吹杯口氤氲的热气，然后呷了一小口，茶香清冽，一如他此刻的心境。他放下茶杯，声音不大，却像一把重锤，狠狠地砸在了陈泰的心上。陈总，有些东西扔到地上了，就再也捡不回来了，尤其是尊严。说完，林峰站起身，整理了一下西装的下摆。他最后看了陈泰一眼，那眼神里没有胜利的喜悦，也没有报复的快感，只有一片淡漠。3天后，等我律师的电话吧。他转身离去，背影决绝，一如当初他离开那个年会会场时一样，没有丝毫的留恋。1个月后，泰华科技的名字从这座城市的写字楼名录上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启航智能。林峰站在原来属于陈泰的那间宽敞的办公室里，透过巨大的落地窗，俯瞰着脚下这座车水马龙的城市。夜幕降临，华灯初上，整个世界在他眼前呈现出一种繁华又疏离的景象。办公室的门被轻轻推开，苏晴走了进来，她将一份文件放到了林峰的桌上。林总，这是重组后的公司架构和人事任命，您看一下。苏晴如今已经是公司的技术副总裁，但她对林峰的称呼依然带着一丝过去的习惯。林峰没有回头，目光依旧望着窗外，只是平静地问了一句：他怎么样了？这个他指的自然是陈泰。苏晴沉默了一下，轻声回答：听说他变卖了手里所有的资产，包括房子和车，才勉强还清了个人的债务。现在好像是在一家很小的网络公司里做技术顾问。前几天有人看见他，说他整个人苍老了很多，头发都白了一半。林峰嗯了一声，没有再说什么。办公室里陷入了长久的寂静。他赢了，他用一种最彻底、最决绝的方式赢得了这场关乎尊严的战争。他拿回了本该属于自己的一切，甚至更多。可他的心里并没有想象中的狂喜和激动，反而是一种巨大的、无边无际的空虚。这场胜利让他付出的代价，是曾经那个单纯相信技术能改变一切的自己，是那份可以安稳度日的平静生活。他用这些换来了如今的地位、财富
和再也无法卸下的一身冰冷的盔甲。城市的另一端，一个破旧的小酒馆里，陈太独自一人喝得酩酊大醉。他摇摇晃晃地走出酒馆，鬼使神差的打车回到了泰华科技原来的办公楼下。他抬头望着那栋曾经属于他的大楼，望着那个曾经属于他的楼层，那个曾经属于他的窗口，灯还亮着，只是里面的人已经换了。冷风吹过，酒意上涌，他的眼前仿佛又出现了那个年会的场景，看到了自己不可一世的嘴脸，看到了那个被自己轻飘飘扔在地上的红色信封，看到了林峰那个决绝的头也不回的背影。他双腿一软，瘫坐在冰冷的台阶上，浑浊的眼泪终于流了下来。他抬起手，狠狠地抽了自己一个耳光，口中喃喃地反复地念叨着一句话：我真后悔啊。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大家有什么想说的、想吐槽的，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